现在我来演示一下如何拆飞兰的机壳。要准备3把骡子刀，一把长一点的十字骡子刀，还有一把6尖的骡刀。这个短的也可以不准备，准备一把长的就可以了。首先把机头4颗螺丝拆掉，机头，好，拆掉之后，这头往上面一掰就掉了。然后就是从拆飞机的右边，先拆这一边，这里有一颗螺丝。然后垂尾2个螺丝，垂尾拆掉。垂尾拆掉之后，这里还有一颗螺丝。然后就是下边这个武器，这个炮弹侧边这里有一颗螺丝，这个炮弹是有2颗螺丝的。然后就是这一边也是那个同样位置。好，然后炮弹拿下来，这里有一颗。然后前面这里所有拆完之后，就可以掰开它了。掰开之后，这里先拔这个灯线，然后机头这里，前面这里，往上轻轻一拔，这半边就拆掉了。
然后拿一把剪刀，然后这个马达线用指甲卡着里边那个槽，给它拔掉。然后这里这个屏蔽纸可以先拿下来。把这2颗螺丝拆掉。这光流要轻轻的拔。然后这个 GPS 模块2颗螺丝。给它拆掉。这个灯拔下来，这边后边又没有螺丝了。然后这里也有1颗螺丝，拆掉之后，这个灯线，这样就拆下来了。